我的天哪！11点半钟钓起来，我，这个真有40斤。浮钓草鱼的一天从窝料开始。等一会儿下午呢，杰哥要过来，所以说咱们提前把窝料准备一下。这个是泡好的干玉米，昨天晚上泡的，已经泡了1天1夜。我在里面加了一些颗粒啊，然后加上了钓鱼王的青草边，这个味型已经有那种酸臭的感觉啊，就是这个味儿，草鱼非常的喜欢。再给它兑上1半的横着熟发酵玉米，因为这个发酵玉米啊味型更大，幼鱼会更快。杰哥应该还有1个小时就到了，咱们这一盆呢刚好打上1个半小时。走你！刚打了半个小时，华哥就上鱼了。这条鱼看起来非常大，30多斤的。这个感觉真有30多斤啊！嚯、这跟青鱼似的。这个真有点大。慢点，慢点，稳一点。我这钓比这大一了，像牛一样。它超啊！不要超了，现在超不了，等一会儿超不了。这个绝对超过30斤了。累死我了！我操！发力了，稳着，稳着，稳着。翻了，翻了，翻了，翻了！松，根本超不进去，这鱼。哇，这个40斤了吧？这最少35斤。哇，这个天哪，这个又要破纪录了，兄弟们！我操，这个真大！我去！哎你妈，这是我钓过最大的草鱼，没有之一。我操，这个真的有40斤了，这个。哇！看这草鱼有多大！好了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钓具，全身都是钓具的来源。开玩笑，兄弟们，看到没有？要解锁了40斤的了，就放这个库里面，不要那个库，放这个库吗？快一点啊！来。哇哟！40斤的解锁了，接着打握，接着打，接着捕。好过瘾啊！这鱼。杰哥已经来了，走，咱们去帮忙搬东西。40斤那不破纪录了？应该是破纪录了。目前帮河没人钓到。是的，没见过40斤的。饭也吃完了，劲儿大，窝子打起来。杰哥已经上钓位了，咱们这个频率一定不能慢。上午咱们这边已经出了一条40加的草鱼，看看杰哥下午有没有机会再搞一条。走你！总算来了，来了！大不大，杰哥？大概钓了半个小时啊，杰哥上了第1条，看看有多大。移动一下。松 ，OK， 进来。哇，这才15斤呢，这不止吧？我的天哪！这么大的家伙！杰哥也上了一尾，咱们也准备下竿玩一会儿。打窝的重任就交给咱们的小海哥。小海哥，频率走起来。好。下顿4目又起来了，斗一下。我一般钓鱼出来钓鱼钓那个61。一斗就来，给了一口没吃下去，斗一下就来了。这个不大。给了一口没吃下去，斗一下就来了。好，不大，刚好一盘酸菜鱼。哎呦，看见朝网就跑。哎呦，嘿，朝网都跳出去了。哎，你这也兜出去？都跳出去了。好，翻了。好。哇塞，这个皮毛怎么样？估计有个10斤左右啊。下货。别嗨了，来了！扛住！哎呀，有点劲吧？狂风暴雨，杰哥又来一条，直接下去了。现在已经到6点多了啊！杰哥准备收竿，说看一下咱们40加的大草鱼。哪个大哥钓了40斤呢？来，这个大哥，这个大哥啊，对，哇，怎么称呼啊，老哥？姓陈呐！哇，来沾一下你的好运。好，这是你们今天上午钓的？对，上午钓的。我的天哪！11点半钟钓起来。哇，这个真有40斤。
我的天哪，这么大一条啊！大不大？就在这里钓的。对，杰哥，这是你下午钓的吗？啊，还是你这个位置好啊，狂拔呀，还跑了一条，说不定就是你那条大家伙。大家伙跑了，下次还让我钓一下。你感觉这个个体怎么样？我感觉这个，但虽然这挺大的，但是比起你那个就跟小孩儿一样的。巴赫的鱼线还是可以啊，还可以啊。好，下次有机会再过来玩。下次再搞条大的啊。好好。